哎，你练的这首曲子练了那么久，你这哪里错哪里错，小孩子听了就生气了，这很难呢，你来弹看看。拄一个我无话通啊讲，这位年轻的妈妈可能也是因为这样的刺激哦，我自己来学，很多是这样。你给我们很多启示。第一个，天下无难事，只怕有心人。第二个，学音乐，什么时间开始学都是可以的。你80岁开始学，很多人也都可以学得很好。有人问我的小孩子，你帮我鉴定看看啊，这个是不是走音乐的路？我说好，我说你准备让你的小孩子当音乐家吗？他说没有，你这样好玩就好了，学个音乐以后可以抒发感情就好了。我说这样 OK 啊，他有没有断手？没有，手好好的。那这样就可以弹啊？为什么要鉴定？小孩子什么叫做有兴趣？你学的很有成就，就肯定有兴趣。不要说小孩子，大人也一样，你学的很有成绩、有成就，你就会有兴趣。你学不会，再怎么努力都学不好，怎么会有兴趣？所以不用鉴定。我自己的女儿，这个照片是老3啊，我的女儿是老2。小时候不会讲话，不会叫爸爸妈妈，她会弹琴，她可以钢琴，她是睡在这个钢琴的下面的，她起来可以这样叮叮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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她会哼的曲子就可以一指神功可以弹出来。后来我们把她抱在上面上，她可以这样子弹。很多家长进来就说：“哎，你这个女儿学多久？”我说：“怎么学？不会讲话，怎么学？谁有办法教她？没有，她自己会的。这个是她的玩具，她一出生就这样玩，不用教。孟母3000就是这个道理。”有很多人问我说：“你3个小孩都读国立维也纳音乐大学，你是怎么教的？”我说：“不知道，我没有撇波，没有撇波。”还有人问我说：“你是不是你逼他学的，还是他自己愿意学的？”我说：“小时候他不懂事啊，我就给他学啊，我也没有特别逼他，但是学什么就要像什么，这个是他将来长大不管做任何事情，就要学一样东西，就要专注，他的态度很重要。以后做任何事情，他的态度决定他的成就。你这是态度决定高度，就是这样的意思。你态度好了，以后他做任何事情都会好。所以我没有逼他，但是我教他要学什么，就要像什么，每一件事情都要很好的态度去面对那一件事情，这样就好了。有人说你的孩子这么早就出国了，你没有跟去，妈妈没有人亲人去照顾，你会放心吗？我说，请问你的小孩子在台湾念大学，每天回来吃饭睡觉，每天都出去，每天又回来，你每天都看到他在外面做什么事，如果不愿意告诉你，你知道吗？你也不知道。这个孩子如果在你身边，你放心；不在你身边，你也应该放心。就这么道理。孩子丢出去，他自然会长大。但是你必须要在你身边的时候，从小要教他有正确的态度。这个态度是生活的态度，他对任何事情的态度，通通一样。学音乐，也就是老师教你的做什么事情，你按部就班把它做好，这样就是态度。他以后做任何事情，他就按照这个规矩来做任何事情，就不会很离谱，就是这个道理。